有没有专业人士给我解答一下的？不都说这个母猫会身材管理吗？那我家的这个是不是猫界的 BBW？ 自从吃了西安朗皮亚给我们寄的这个猫粮之后，就对别的粮不屑一顾，每次吃这个跟推土机一样。果然啊，白给的东西就是有问题。我直接连环靠品牌方啊，人家咔咔的给我发了一堆资料，让我不用担心，说猫更爱吃的就是新鲜的食物。说他家原料特别好啊，连国家地理都去拍过，所以小猫特别爱吃。正巧人家最近还在办什么冠军体态喂养活动啊，邀请我一起参加。哎呦，你这个缓兵之计也太明显了吧！不早说。隔天我就揣着家里这位干饭大将直奔宠物医院，该查的项目一个都没落下。等报告的时候，我手里都攥着汗，生怕查出点什么问题。结果出来一看，各项指标都正常的很，骨骼发育也没有问题，就是实打实的壮士。而且根据人家仙朗的这个体态手册来看啊，我们家小猫的这个体重和体脂率都在理想状态。大家在家也可以根据这个测量方法，然后给自己的小猫测一下。哎呀，看这事儿闹的啊，确实是我小人之心了啊！要不说人家是大品牌有格局呢。前段时间仙朗小猫在国际猫赛上夺冠，这不非拉着我一起庆祝庆祝？来。